哦吼吼，又到了十二月这个圣诞的季节，我圣诞老公公又要忙碌了。除了明信片，还有粉砖，还有 LINE 都跟我要礼物，所以我决定换一台可以装很多礼物的车来。但是我的老麋鹿呢？哇哦，老公公啊，今年圣诞专车太棒了，既有好高的室内高，又有电动滑膜，还有极低的地板高，让今年的圣诞专车特别舒服，根本不需要我来帮忙了。哦，到底要选什么车来送圣诞礼物呢？一切又交给我圣诞小精灵的哦。我们的老麋鹿呢，最喜欢低地板的车了，这一台斯柯达好像挺适合他。我们圣诞老公公常常交女朋友，一整车载满女性朋友，七人座也很适合。但平常时你开车出去玩，不只要装得多，如果你需要热血一点的话，今天我们现场还有一台，它是 BMW 的 F31 Touring。耶，说到这个 Touring 啊，就是要台湾桃兔跟台湾妹幸福美满，载着全家一起出游。哦，什么叫做可以满载的幸福？除了车子装得多，或者可以陪你上山下海，我们还要注意车子安全性。就像今天现场的这一台 Toyota 的 Sienta， 它还有 PKSB。今天我们直接现场测试，如果前方有障碍物，你执意往前，它可不可以救到你呢？今天我们好好讨论一下，到底怎样的车适合你呢？欢迎加入我们台湾好朋友们。首先有请我们汽车总编辑杨希如 Eddie， 还有胖嘟嘟圣诞老公公该减肥了张乃婷，以及我们车友小叶，还有欢迎我们年轻可爱卡哇伊的小麋鹿 Devlin。 圣诞老公公，如果你跟圣诞老公公一样，想要再满车的礼物送给朋友，或者是像这位圣诞老公公一样，交了很多的女性朋友，七人座彻底的适合你的选择。哎，可是要讲到现在，大家好像用车需求不一样。如果只是一般的房车，有时候出去玩觉得好像稍嫌空间不足。可是如果只是一般的大一点的车，你会觉得说，哎，好像动力又不够。所以小叶，你身边朋友是不是常会陷于这种选择障碍里面？哎，的确。但我们现在在露营哈，其实我们就是要看以空间为主啦，还是以第一优先。那再就是说，我们要爬一些山路嘛哈，那再就是动力上面也有所考量，会开旅行就是说他有一定的品味，那又想要露营，所以又可以帅又可以露营，对，所以一般来说的话，像比较年轻族群的话，大部分选旅行车为主这样子。哦，确实有这个状况。哎，可是其实我这个年纪哦，大概35到40之间这个年纪，很多人都会考虑是不是要休旅，因为这个年纪刚好就是结婚生子，像你身边就很多，是，所以你身边真的房车比较少，休旅车比较多吗？的确休旅车比较多，因为他们都以亲子为主嘛。我刚提到就是说我们有在露营，那可以带小朋友去露营，那为什么不选 SUV？ 因为有些像我们这些 F31 的这些 Touring 的族群啊，会觉得 SUV 可能比较高一些，那外形上面可能比较没有那么样讨喜，所以他想要有一些品味，想要帅气一点，那又有一些空间，所以我们就会有这样考量，就变得折中了，因为你还有别的想望，对不对？对，哪像我们麋鹿，只要这个车子能够装多一点东西就好了。你现在是林大为，对不起，林大为哥哈。刚刚那个麋鹿，我们不承认他是林大为，但是说实在的，我们从国际上，或者说甚至台湾的市场看，你也发现 SUV 真的卖得很好哦。是，这 SUV 在市场上，不管是在国外或者是国内，它的比重是越来越高。那我们可以发现，在这个过去我们讲这个 SUV， 其实它是应该是统包于这个 RV 的车型之下 ，recreational vehicle 这样子一个车名。然后这车名之下，你可以分为这个 SUV 4x4 的 SUV， 然后也分为这个旅行车也可以在内，还有个 MPV 休旅车，在这三大类。那过去三大类里面，哎，这是以旅行车在美国是卖最好，再来是休旅车，可是 SUV 现在是串起来变成这个现在市场的显学。我们可以说，在全球8500万的这市场量里面，在去年，结果这个 SUV 它已经占了快3000辆，也就是有35%的比例，在这11项分类里面，它就已经独占了35%，就可以看出来 SUV 已经变成这个全球这个市场的热卖的车型。然后在国内它也是这样子，所以整的来看 ，SUV 它在这个市场，它也不是现在才冒出来。它在过去10多年就有，它不断的转型变化，从过往的 4x4 传统的越野车，从那个 ugly 外形很古朴的造型，到今天越修越漂亮，越像一个 urban 使用就都会使用的车型。因此在这个车型上面，你也会觉得 SUV 它已经走向 crossover， 或者走向一个你说旅行车，它也可以垫高，也可以变得比较粗犷，这样子的一个走向。所以你看 SUV 它是一个现在蛮热卖的。
对，没想到大伟哥今天扮演麋鹿 ，English 讲的还挺多，不是真的，真的的。我觉得啦，因为大家就是真的实际要实用嘛。那你如果从市场，我们就钻进去 SUV 来看嘛，就纯 SUV 来讲哦。那我们来看看日系还欧系可能会比较适合你。结果我刚刚看资料吓一跳，艾迪哥，日系休旅哦，总销量来讲呢，其实卖非常好哎。哦，对。我们这边有这一到七月的这个全球的 SUV 销售统计表，那其中这个前十名呢，这个日系占了六名，占六名啊，对，所以逐渐这个日系休旅车在市场上受到欢迎的主因，其中第一名就是我们的Toyota 品牌的 RAV4， 好，它具备了它卖了44万多台，再来第二名是 CRV 38万，有一点RAV4 有一点把 CRV 拉开距离，第三名就是我们熟悉的这个 Volkswagen Tiguan。它是37万，它跟CRV 蛮接近的。再来就是第四名是现代的途尚，那这个也算欧系，不算日系。再来第五名的是 Kia Sportage， 看现代集团两项入榜。哇塞！虽然在国内没有太突出的销售表现，但其实在全球上，他们紧跟在这个日系车的后面。而且这种应该说这种是国民型的 SUV， 对，就是一般你买重型房车你就负担得起的 SUV 车型，所以一样在市场上受到瞩目。再来就是第八名的马自达 CX-5， 它有这个21万辆，好，再来就是尼桑的 Rogue， 它有19万辆，那最后有一个特别的是第十名豪车入榜，宾士的 GLC， 它有19万辆，跟这个 Rogue 数量相当接近，这么好哦，所以全球的 SUV 风潮正在席卷当中。对，而且你想说 SUV 可能是因为平常时有比较用空间的需求，所以它可能在价格上面就不会去考虑豪华车品牌，就没想到 GLC 也卖挺好的，可能因为二三 P 吧。我觉得大家都从这个所谓 CES 的房车中解脱，换到下一个阶段。第二个是国外的环境其实比较多，所谓的荒野路段，你都会用嘛，但是你会去郊外，郊外的路况通常都需要 SUV 的车型来，比如说有雪地，它可能有这个所谓小碎石地、山路。那 SUV 大部分都能够有比较高的离地高，可以在这个地方脱困。再来是我们知道这个世界全球的环境都在变化，所谓多变化风雪比较大的豪雨啊，这些东西 SUV 如果有四轮驱动，有好的电子配备，通常都可以在这些环境中开得比较稳定。极端气候，因为用车最后我们还是要安全嘛。那以台湾用车来讲，台湾休旅车我跟你讲也是卖很好啦，因为我身边很多人都是休旅车，除非你有特殊的喜好，你喜欢性能车，你喜欢热血一点车，或者你喜欢收一些老车。那圣诞老公公先生 Santa， 台湾的 SUV 为什么会卖那么好呢？不用再演了。他没有啊，你演完都已经过半小时了。其实以今年啊、上半年啊、台湾热销的车的排名啊，其实 SUV 真的占蛮多的。当然啊、第一名不用说，还是神车阿提斯啊。其实我觉得这一次对，因为它还是房车，但是最重要是因为这一次阿提斯算是一个大改款推出之后，其实在底盘上跟安全配备上的提升，所以我觉得它这个卖的这个数量啊，其实是大家可以想象得到价格上的优势啦，对，跟相比的相对来讲，但是最重要的是第二名就是刚刚 Eddie 说的全球卖最好的休旅 RAV4， 好 RAV4 它夹带进口车的优势，但是它的价格好非常的亲民，所以我觉得它在全世界卖得好，在台湾不应该也卖得差，对，所以再加上母厂的支持之下，所以它也取得了第二名。第三名就很特别哦，是你上的 Kicks。Kicks 啊，我觉得它的特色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小型的 CUV， 对，那对于价格也是可以比一般的这种中型的 SUV 再便宜一点点啊，配备也足够，然后最主要它的尺寸大小我觉得是蛮适合年轻人的，所以我觉得可以站上这个第三名。第四名啊，就是 CRV， 刚刚也说了全球卖第二好的，当然跟 RAV4 有一点距离，但是我觉得 CRV 在应该是说在使用的这个经验上一直深受这个台湾消费者的喜爱，所以我觉得它也不错。但是第五名它就不是 SUV 哦，它是 Yaris。但是不要忘记 Yaris 它比较特别，是它有六种车型，它用海量的方式，它还有 crossover。对，它还有一台 crossover，所以它还有一点点 RV 的风味在其中一个车型里面，对不对？好，第六名就是今天我选的这个Santa 啊、就是说 Toyota 的 Santa， 它其实就是在这个七人座跟五人座之间哦都有这样的车型。而且它的大小也很适中，像我在日本啊，常常会看到两台车，应该满街都跑，台湾也看得到，一个是 CHR， 一个就是那个 Santa， 满街都是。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车型其实是适合日本，其实就会适合台湾，因为我们道路是非常相似的。对。然后第七名是 HRV，
Honda H 小型休旅、嗯，所以他也是喜欢年轻人会喜欢。可是他比较可惜一点点，就是说他这今年的小改款，大家好像对于他的小改款好像少了一点点的期待。对，就是 Honda Sensing 希望更到位一点。对，希望再到位一点。那第八名的话，我觉得是 Vios 啊、哦，可是 Vios 进入第八名，我觉得完全就是因为它符合可能就是入门车种啊，它也不是 SUV， 在配备上可能也比不上现在先进的这些很多的配备，但是它就是属于说，如果你只是要一台代步的交通工具的话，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很好的入门选择。嗯，好，不得了了，第九名出现一台高贵的车，高贵，竟然是宾士的 C Class。哦，对，我们刚刚说一片 SUV 的这个天下，没想到 C 竟然进来了。哎 ，EA 二 B 就是这么一台房车就挤进了台湾前十名，所以我们也不可以小看这个哦三芒星的魅力对于台湾人来说。好、哦，第十名是一个这个福特的 Focus 啊、哦，这个四门五门房，我相信福特对于这台车是寄予厚望之后，新的底盘、新的动力，然后新的安全配备。给予大家对福特的车型新的认识，所以他挤上了第十名。我们更期待的就是说，如果明年他的酷咖哦，就是 SUV， 这是台湾人喜欢的这个车型，如果进来能够跟Focus 一样，看齐，嗯，一样的话，那我觉得其他前面几名可能也会哦，要再洗牌哦，哎，稍微会洗牌一下哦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补充一下，这个 SUV 在国内市场虽然看到有房车等等的，但是在车款上面我有做了一个统计啊、哦，你看。在去年2018年、嗯，我以国内前三十名哦卖的最好前三十名 ，SUV 占14款，然后14款24万人的乘用车里面，它占了差不多不到12万辆。可是今年一到十月哦，今年十月 Top 30就是前三十名已经到17款，多了3款又进榜了。而且在比例上面，去年 SUV 在整个的前三十名它占了48%，还不到一半。嗯，但是今年一到三十名不仅有17款。而且它的数量已经超过了去年，今年已经卖到14万辆，一到十月已经到14万辆，去年还不过12万辆，对，它的比例已经占到60%，哇，所以你就可以看出来 SUV 在国内的市场的这种国人的接受度还在不断的持续增加，对，所以你看很多车厂还不断的在持续投入这个新的 SUV， 包括我们听到、哎、Toyota 未来也有可能，或者是这个其他的品牌也在投入新车，你可以看到这势不可挡啊，很多的好料都放到这里面来，那你也不得不看，可能我需要的是 SUV， 可能因为我比较需要低趴一点热血，我往旅行车去，可能我需要它稍微长大一些，小型 SUV 可能相对能装的东西不够多，所以我可以考虑像是 mini 的 MPV 吧，像今天的 Sienta 就是、哦、我们请圣诞老公公跟老麋鹿、小麋鹿带我们来看看这台车，因为 Sienta 严格说起来，哎、欸，圣诞老公公心机很重啊、欸，因为市场上相类似的选项真的几乎没啦，除非你从外面再外汇进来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啊，我跟你讲，我刚刚说在日本可以看到这种车满街跑、嗯。其实我说它最适合台湾在哪里、嗯？其实就是它的宽度不会很宽、嗯，对，但是它的长度跟高度可以符合台湾一般人的喜好。嗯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长度其实才4.4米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它其实不算，它可能比一些中型房车还要再小一点。所以不管对女孩子或对新手来说的话，它的体积不会造成压力。嗯，再来的话，它的外观可以看到说，其实它一推出来的时候，大家其实对它的外观是褒贬不一啊。为什么？大家会说啊，它怎么做成这样子啊？这跟我印象中的 Toyota 完全不一样啊。它的正面长得就像奶哥的脸啊，而且奶哥没来哈。对，它的正面有点类奶哥 look。对，其实它新的语汇来说，可以看得出来说 ，Sienta 它其实走的是年轻人的路线。对，所以它这些现在把这些比较那个特殊的线条啊。高级化，你没有发现、嗯、然后用镀铬上去去看的话、嗯、你会发现它的线条看起来的话哦高级了不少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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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年轻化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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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我觉得 Sienta 它从它当初出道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部车子它相当的特别，因为它打破了过往我们觉得一部这个休旅车或者 SUV 的界限。我们刚刚讲 SUV 卖得很好，那这部车子 Sienta 它是不是 SUV？ 看起来好像不像，但是今天的 SUV 我们都认为说它应该底盘要变高，可是问题是我们今天使用的地区是在室内，都会内较多，而且我们需要的较大空间，它的车内高空间哦又可以做到
七个人，七个人，而且它的车高其实也跟一般的 A。车高就这样啊，你看，我是162公分，它差不多，它差不多也是这样子的车高，它跟一般的 SUV 也是一样的高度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就是它的，我们刚刚说它低底盘，对，进出方便，对，高车高，你这样子身挺挺的坐进去，哎，来，哦，绅士，绅士型的，我不必弯腰，我也可以坐进来。哇塞，你好顺哦。这是不是很特别？那像森老公那么胖，你看他上去，也一样，他也不要，他肚子虽然那么大一个，但是，哎呦，哎呦。哎，可以啊！哦，不要再喝了。所以我们先前说，Sienta它厉害的地方是，它不仅是这个，它好似乎是跨了 SUV， 又跨了 MPV，又跨了这个小型车，打破一般我们对休旅车的概念。它可以坐到七个人，但它车室确实这么小，车长确实这么短，但是。它的车内空间确实这么棒，对，因为你上下车低地板呢，家里有小孩有老人是方便的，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些扶手，就是有一些小巧思的事，哦，你看这里可以扣着，我就这样拉着就上去，像这老公那么胖他不怕跌倒了。其实最主要是车内的空间跟 SUV 是很接近的，对不对？头部的空间，但是低地板就是刚刚说的，他如何接近像房车，像小叶他不是说他喜欢像房车，他不一定要像 SUV 这么高，那如果你不是到特别什么林地去的话，这样子的车的底盘其实可以应付 98% 的路程，所以我觉得说这样子的车其实更适合像台湾，对，哦，像这种 MPV 的车底盘，舒适就会增加许多了，而且它里面其实有些橘色的这个点缀的线条，你会觉得真的看起来会比较年轻一点点哦。而且新的小改款，它在质感上面又做加强，原本它旁边的是一个塑料包覆，改成了像皮质，你一摸，旁边对，你摸摸看，哦，是皮质，对，而且是软的，很舒服，是软的，对，哦呦，真的是软的，靠起来就舒服多了，所以在看不见的一些小地方上面，哎，它就做了很多改进，所以这部车子Sienta它从已经导入金。导入的时候，刚刚哪天哪个有说，哎，好像大家褒贬不一，但是，哎，这个路遥知马力啊，越来越多消费者，包括小叶哥，他不是不是公务车也买了一部，就表示这部车子它太好用了。哦，叶明德那一台，真的哦，是。然后像这台车，如果圣诞老公公张乃婷要求婚，就是跟女性友人求婚，它有好几个十几处的小巧思的置物空间，你可以跟你喜欢心仪的女子说，我把你的钻戒。藏在某个地方，50克拉，藏在某一个地方，好好找一下。自卑架是不会放啦，哈。然后呢，这个旁边这里到处都是塑料空间，15、16处哦，七人尊爵的那个置物空间呐，哈。这个地方好像有一个小小的巧思，哟，对，哇，不要给我钻戒，给我300万放在这里，谢谢。橘色配色也好特别，对，算很特别了哈。然后我们再来看看，乃哥交了很多女性朋友，所以他需要载很多人，对不对？对，椅子可以很弹性的调整，对不对？我这样子还可以距离更大一点。哇，他可以前后滑移。好胖的圣诞老公公哦！而且你知道吗？你送什么钻戒那就错了。如果我把中排椅子拆掉，我可以送他3台26寸脚踏车。哦，我今天你这交不到女朋友真的是有原因的。来，下来乃哥，我们也可以透过一些聪明的运用嘛。乃哥载很多的女性朋友，这个简单，我帮他变出椅子让他载着，哎，载到后面，对不对？对，第三排座椅，来，我来。隐藏版的椅子在这个下面哦，然后看看，这是Sienta的黑科技。哟，你看，那个直接拉一下，然后就可以立起来。OK， 那我这个就放下去，再把它立起来。哟。哦，好神奇耶！因为现在其实很多人都觉得第三排是备而不用的啦，我就是留着。我有时候要多载点人，他拿起来啊，不需要的时候拿起来，很有弹性。对，很聪明，对不对？张乃婷心机真的很重哦。真是太棒了！不要再吼啦。那这一次比较新的卖点就是大家很重视安全，我们来测试一下什么叫做 PKSB。如果前方有障碍物的话，到底灵不灵敏呢？哎，迪哥，我们来试他一试喽，专业示范。请勿模仿。我们现在为了测试，我们是在密闭空间，然后戴上安全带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测试什么？就是这一次Sienta的这个顶级配备有配备一个 PKSB， 就是防碰撞的这个辅助系统。它的作用是在你低速前进啊，我们往前或者是倒车的时候呢，它会侦测有没有障碍物，它会自动停止。那我们现在设定的是在要起步，
然后前方有一个障碍物的时候，你会有时候会踩错，对，哦，就是误踩油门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会启动一个 sensor， 就会帮我们紧急刹车。好，我来注意 Eddie 哥的脚。好，我们现在油门直接给他，对，微前进。好，放松，微前进，放松。你不踩，哇，吓死我了！你不踩，哇，吓死我了！放松，微前进，放松。你不踩，哇，吓死我了！你都不踩刹车，对，这是一个电子系统的夹紧刹车的声音，所以这样子就安全的防护我们在往前的时候我们踩错。哦，但是往前也没有什么特别厉害的哦。往前有一个人，但是往后也是一样这个功能。好，所以我们这时候要打开往后，我们先看这个地方哦，它有这个环景。倒车的嫌疑，所以我们可以比较安心，在倒车的时候可以清楚的看到车子周边的状况。我们也看到车子的后方其实已经放了一个障碍物喽。我们跟刚刚一样哦，用倒车倒挡过去。对，没错。预期是会停止。要好紧张，我不知道会不会。好，来，我们出发。好。啊哦。好。啊哦。啊哦！你听到马达的声音，就是把碟盘夹紧，所以这样子也是一个安全的辅助，就是年长的人或者是开车经验比较缺乏的人，都可以在这个配备上得到一个很好的保护。就坦白讲，其实它有很明显的直接介入，它有个大的警示音提醒说，哎、欸，你怎么没有在注意它了？是，但是通常人家对警示音的反应常常会踩错啊，对 对，有时候你会踩油门，有时候你会踩刹车，你不知道踩哪里。因为警示音而更慌张，对，所以这个时候这一套 PKSB 系统就可以作为安全的防护，帮你踩刹车。嗯，所以刚刚 Eddie 哥其实就是油门，然后就出去了。如果你执意还要往前，你就看到障碍物，哔，你还给他踩错，他就直接把你接入。是，后退的状况一模一样，也是一样。哦，所以其实，在安全上，其实可以降低到很多的可能人为的小小的意外，没注意的意外。其实这样，现在新的这个汽车新的科技啊，解决很多用车可能发生的意外，对不对？过去我们讲到汽车安全，总是讲到被动安全，你有几颗气囊，撞击测试又怎么样？可今天我们已经不是在讲这种车子要碰下去的那种结果，我们是在讲的是我们如何预防安全。我连让你碰都不给你机会碰。对，那今天大家每个车厂都说，哎，我要做到这样子，哎，前面要防，侧边要防，现在连后面也要防。以前我们说，哎，前方如何避免碰撞？这是什么 AEB 主动刹车？哎，的确，那很有用哦。对，那个国外已经统计了，像有一个这个国外美国，他做个测试，就是统计2013年到2018年370万辆的车子，他做了他的主动安全的一个测，就是他一个统计调查，就碰撞的结果，他发现啊，只要有前方有防止这碰撞的设计啊，它可以降低危险达46%。嗯，那侧边你只要有 bliss， 就我们说车侧盲点。它可以降低26%。至于车后哦，今天我们刚测试过 PKSB 这种所谓的 Parking Assist， 就是停车的这种辅助，它最起码就降低危险38%。哎，它为什么要灵敏啊？因为我今天拿那个柱状，它只是这样子的宽度而已。是，它是前后都是靠雷达。它有4颗雷达，我们说这个雷达很重要。过去我们这有雷达，只不过是2颗，那2颗灵敏度有限，它扫描的范围有限。哦、有4颗，它所侦测的灵敏度，或者是你碰到脏污等等，你最起码还有其他的雷达来保障哦，所以不会误判。对、哦，所以有这 parking assist， 包括还有车后摄影机，这是今天我们实验塔，它还有 AVM 呢、，AVM 就是这个360度环景，然后再像 RCTA 这种车后侧方的交通警示，这些包含在内，还可以降低危险达52%以上、所以你就可以看出来。这车后的这个安全呢、真的是很重要，你没有危险性马上提高，有了它危险降低。对，因为如果像张雅婷这一种体身体的胖度啊，那个有时候以前的科技可能侦测不到就给它撸过去啊，可是现在、我有4颗前面的雷达，车侧也有雷达，后面有雷达，那它再怎么减肥我也都侦测得到，它就不会误撞。因为我很对啊，那么瘦弱我能了解。不过我觉得比较厉害是他说针对的是你停车时候的异物，它不一定是人。对，我们常常会碰到蹭到那个路岩石啊，那种比较矮小的石头、
我觉得这一个就是很方便的东西。对，但到目前为止，我听到的是，如果你不是 SUV 没办法完全满足你，那或许 MPV 小的 MPV 可以满足你。那可是如果一样是七人座或5+2的话，那我到底该选 SUV 还是 MPV 啊？我先补充一个，就刚刚针对于停车防碰撞，我有观察一个，因为我自己也曾经我是先备车。我的左后也常常撞到柱子，对，因为我的左后方是个死角，所以我会去看别人的 SUV 或者是 MPV 很常撞，就是保杆有一猫，但是玻璃还未破，所以这个保杆还未去修，所以目前这样子配备可以解除你驾驶正后方的盲点的问题。好，以前即使有雷达，因为你到达你大概晃神一下，雷达还没开始叫就撞上去了，所以这是一个瞬间。那有这个配备其实差异很大。再来谈到我们选说七人的 MPV 或者是七人的 SUV， 你们各位不知道有没有观察，其实七人的小型 MPV 的价钱跟所谓七人 SUV 的价钱有差，就是我们有这个国民等级的七人 MPV， 但是并没有国民等级的七人 SUV。通常有七人 SUV 都是要到豪华进口百万以上，最少要有130万。才会到七人的 SUV， 而且这个大部分尺码都很大，对，是不是你平常用的环境可适合？还有机械式车位的问题，通常都是停车问题。这些比较巨大可以坐七人座的 SUV， 通常都会是在机械车位下通常比较难适应。所以综合来说，有价位的选择，有这个所谓空间的选择，一样就是你看你的行驶的范围。那我们这种比较都会型的七人座 MPV， 其实一般就是都会使用。有一点大概2个小时的这个旅游的行程也可以前往。那当然是我们都讲究，就是旅行中最好有花个时间休息一下了。空间足够，但是有时候你2个小时稍微做一个小的停顿，对，可以让这个车上的人都伸展一下。这也是对于行车有帮助的。对，我这样说起来，这样市场上这样算是有点打遍天下无敌手，因为没有这样的选项了嘛。如果你要在 MPV 就更大，像 Odyssey 啊，那你小的 SUV 好像又相对空间小了，对不对？是，我们以前说讲到 MPV 啊，它车长一定超过4.7米以上，4.7米的确是比较大。然后今天我们看到现场的这Sienta，他打破了过去的观念，就是说我们先前我们说，哎，他当初来台湾，他觉得这次我们可能坐得下七人，保证一定不会舒服的。对。但是没想到他造就了许多不可能。而且你让张雅婷上去都不觉得他坐得很挤。而且我有人说他那么肥，真是不可思议。而且还戴那个帽子，结果他这基本上不会碰到。你就想象这一部这七人座 MPV， 它是蛮特别的，因为它是车长虽短不到4.3米，对，但是别忘了它轴距2750mm。这可是跟当前我们很多 MPV 是一样的长度，这样子的一个空间，再加上它室内高车高，你知道它室内高度是1.3米，1.3米可能有很多小朋友都可以直接直进直出。所以像这样子的这种Sienta这种车型，它推出来到今天能够卖出43000辆。表示这市场已经完全接受它。对，好，难怪它卖得好了，真的是。如果这个集聚你要找类似就很难找到。对对 对。那还有一种就是我要开的是另外一种 feel 的，比方我的车子一天不改，你说3日不读书就觉得面目可憎，3天没改车我就觉得奇怪，全身发痒，好像在因为是皮肤炎，那个人就是小叶先生。是，今天现场这一台，因为是旅行车啦，旅行车你对它的想象就是比房车再多一点空间嘛。可是他们不满足于此，他们希望这台车它能够有气压悬吊，所以他们改了。他们希望这台车呢，真的上山下海，而且可以去露营。所以你看，刚从营区回来咯。我昨天才从营区回来嘛。的确，的确。这台车因为是车友很有爱的车哈，他好像昨天有搭一个帐篷出来，对吧？对，这个价值呢？因为我们的横杆其实它空间有限，对，那我们特别在做了一个架子再把它合上去，所以今天就没有特别的呈现。那的确它是有一个天幕下来的，对，就直接拉出来，对不对？直接拉出来。因为我发现你们有一种慢性传染病，对，就是隔壁这台车停了，它可以升降气压悬吊，然后呢你发现它可以架出来拉出一个那个顶帐，对，天幕，你就觉得好像这个东西我没有就不太对，这是一种很严重、扩散率极强的一种车癌、犬败病毒，就是你就会忍不住。因为那天我去看，的确，这个有破菇，它就跟着破菇，然后旁边有铆钉，它就跟着有铆钉，然后基本上大家上面有贴什么，大家都会互相影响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在你们车圈里面，你们这一群旅行车出去露营的朋友们，最喜欢的是哪一样的改造？第一个外观就是我们蛮重要的一个重点。你们外貌一看就是要胖嘛，对啊，
胖就是霸气，对，胖就是霸气嘛。哦，但外观视觉看起来，哇，这个效果真的很好。那开出去的时候，大家都看你的车啊，都给你帅就好，啊，对不对？就没朋友。哎呦，真的是这样子。然后来轮胎也是哦，大家就假后到修补。假后到修补。对，因为它这个胎哈、哦、就比较特别，好，胎跟圈，那你看它的圈，它 BBS 它是客制化的圈哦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它是 BBS 客制化的圈。有爱有花钱的、哦。对，有花钱的。哦。对，那一般因为我们都已经有报规嘛，所以我们框的 J 值啊、ET 值都会比较内缩嘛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做出来。那特别去跟日本的 BBS， 然后去做一个定制的框，只有这个只有188这一款的框型才能这样子来制作。哦，好，那我们现在让圣诞老公公上来感受一下好不好？ Okay. 因为圣诞老公要载很多女性朋友啊，这台车没办法载那么多人，但是礼物总要很多吧？因为他今天有准备了礼物要送大家，对不对？嗯。听说你带着满满的诚意要准备礼物给我们。其实讲到这个三系列的旅行车啊、嗯，其实这是上一代嘛 ，F31 F 四代的。但是你知道最新的 G21 三系列旅行车、嗯、在慕尼黑制造的、嗯、台湾是首发之一。对，那次我们车具已经抢先看了那台车，等一下我们来分享、嗯、我们现在看看，虽然上个世代，但是因为经过它巧手的调整，它也可以很有爱啊。没错，你知道这台车哦，其实又跟我有关了，又因为我是圣诞老人，我要送礼物，对不对、嗯、这台车里面有很多很多其实是我去年圣诞节送的礼物，这是你看不到的地方哦。譬如说，这台是涡轮增压，对不对、嗯？所以它改了中冷器，这个很重要。哦、为什么？因为它要把马力增加。哦、所以啊，它还改了碳纤维的进气套件，还有涡轮管也换了。再来，不得了了。FTP 涡轮管。对，最重要的是为了改电脑嘛。哦。你电脑一升级之后，你这些周边的没有升级的话，那就是没什么鸟用。哦、对。好，再来喽。中段排气管跟尾段排气管全部也都换掉了。手工定制。手工定制的。全车拉杆，因为你已经增加了很多的这个性能，对不对？对。车身的刚性要不要增加？要。尤其他又爱露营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又改成那么鸟，不是那么的特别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拉杆一定要。要。好，接下来是好东西了。好，这台车改了不得了了，各位观众，碳纤维传动轴。哎呦，传动轴改碳纤维哦。这个哦，只是你现在这个文说的 butt line， 就是动力系统。对、嗯。但是你知道，动力只要一增加之后啊、哦，像我这种苗条身材就容易晃来晃去。对、嗯。所以里面有两位数字的赛车椅。哦 ，Recaro 的 CS 啊、哦，这两个车主说不能讲多少钱，要说圣诞老人送的，不然的话，他可能回去会被。啊、哦、啊！处理太做还不知道，露营的时候只能到旁边玩沙。好，我们讲到这些呢，你要知道，这又代表说他有务实的一面。这个车主有务实的一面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其实很省，他省吃俭用。他改成这样子，哪有省、啊？有啊，你看车头就可以看得出来了。这里是黄色，有改。改到那么多之后啊，就是差了那一点点钱，所以这个前面贴啊，只有车贴啊。灯贴只贴了一边，另外一边就没钱贴了。等一下，车主说他要平反，所、以车主这是要跟老婆说，对，对对对对，改车钱不够，所以我的那个车的眼神只给他提出一把 G 弯，对对对，最好是啦。就是我们南部的 style 这样子。啊，真的吗？对 对, 對，我本是南部人，我来唔知，我记得 style。啊，对啊，台南，我们是台南。我蛮台南的、欸。他说南部 style 其实就是说，因为你都改到这种程度，叫什么？与众不同，与众不同，对对对，对，就不能跟人家一样，对，不能跟人家一样，这不是预算不够啦，到时候是圣诞老人送的，就跟他说，因为那个灯的预算都不够，所以其他东西都是很便宜，很便宜，对对，都是路边车友不要了，车友不要了，对啦，既然讲到这样子，我觉得还是要讲这个 LB 的这个宽体套件，对，你知道宽体套件不只是宽体而已，它还要有一个东西很重要，烤漆。烤漆，你看是白的吗？你有没有发现它上面有一点点，尤其这个透过的地方，我们这看不看得到哎、欸？我们从细节上看，有哦，应该有，应该有，有点蓝蓝紫紫的蓝蓝紫紫的这样子。哦，它明明就是白色的车子，你动了什么手脚啊？对，就是把它烤漆跟别人不一样，就是用太阳光泽在露营的时候，大太阳让它看，哇，这台车颜色。比较跟人家不一样，听到没有？露营哦，露营的时候，露营时候让人家看到、啊，让人家没人看到做他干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。而老婆看到的时候怎么办？老婆说没有，那个是没打，没有打，没有打，要洗干净。但这颜色不好调吧？对，不好调，当初选很久。嗯。啊，它可以主要可以
变成七种，啊，我只挑两种而已，哦，最多可以到七种，预算预算要跟老公预算，所以只挑两种，对对，哎，欸，因为很宽体，然后又有了波菇，所以会觉得它非常非常低趴。刚刚他进棚，我们还很担心呢，所幸你们一样啦，你们两个都一样，也重气压悬吊给它准备的，他一下车子就升高，他就扑通就进来了，对，哦，非常划算的溜进摄影棚里面。对对，那你比较得意的改造，我想应该是这个爆柜的地方，对，这爆柜的地方。对，它 LB 套件，它是以铆钉为主的一种套件。嗯，对，然后，欸，在视野上或者客人看到的时候会觉得比较不一样，比较立体一点。嗯，对对，但是碍于台湾法规的关系，还是比较少上路啦。嗯，对对对对，霸气啊，看得到霸气，对，就是很霸气。对对 对, 對，其实你知道 LB 套件它有名就是数量少。数量少，对，它的数量，它制造的数量是少的，对，最多应该都不会超过50套，的确，所以的话就是说，你买了少买一件就是少一件，哦，就别人不会跟你一样，對對對，在台湾这一套应该不会超过20套吧？所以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出去不敢做坏事，对呀，啊，到哪人家都知道这台车是谁，车主是谁，对，车没洗的那一台车是谁，改是为了让自己更 happy 啦，但使用呢是真的可以满足一家人满的爱跟幸福啊！你这个就是真的去露营，对，这真的是露营。我们刚从营地回来，所以东西都没有放下，没有地毯啊，还有露营的露营的装备都在上面，装备都在上面，装备都在上面。其实空间上面的话还蛮大的，还蛮大的。对啊，这个是我特别说一下啊，就是说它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啦，它是以低风阻的设计，它是非常非常服帖在那个车顶，我们车顶上面的，对不对？你看它是隧道式的，欸，它是隧道式的，很特别哦，嗯。我们的箱子都会在我们的行李架上面嘛。对对，它是穿过去的，所以它非常非常稳定。所以你在高速的时候啊，它的异音是完全不会有异音。对，不能说完全，但是就是风阻比较小，风阻比较小，比较小。对，风阻比较小。有必要讲究成这样吗？哎，有，因为老婆坐在车内，对对，不能让他觉得被吵到。对对对对，这是检车友的啦，对不对？检车友的，车友剩下的，车友多买的。其实你知道啊，有一个就是说。譬如说车主要改这个高低可调的避震器，哦，嗯，其实它有一个很好的理由，你看哦，降下来它是比较好拿东西，比较拿，哦，对，真的啊，这是真的，所以李太太这是为了你好拿东西，对对对，我们自己都知道是为了风阻把它压低，对，某黑警拿东西方便，拿东西好拿，那个避震器悬吊是为了趴嘛，下趴嘛，没有没有，那是为了东西好拿，下来上下上哦，对对对对对，低地板，对对对，所以为什么人家都说旅行车是好爸爸的车，对不对？好吵哦，谁可以赶他出去？哎，可是以空间来看，旅行车它确实有一些方便性在。对，它的确有一些方便性。对，然后现在这个是给小孩。对，这个旁边的侧裙是给小朋友好上车。给小孩踩还是？因为小朋友现在还小，幼稚园。我看一下你手骨哦，好粗，好粗哦，好粗的手骨哦。你给小孩手骨粗，这也是跟老婆是这样子交代。对，老婆才说，哎，为什么要那一片？那是全车改最好的就是这一片哦，为了小。小孩的安全，上下车可以踩，啊，我可以踩啊，没有啦，哦，这个也算是有巧心的，为家人，对，为家人着想，对对对。哎，大哥，现在突然间觉得吼，还好现在不用再烦恼这些事情了，你们觉得他们现在，好男人，好男人，好男人，对。但是刚林大伟立刻靠这个说，这可惜了一片天窗啊，嗯。对，它这里居然还有天窗，可是这是因为这个上面这个行李箱是可以拆卸的嘛？对对对对，不然这里面我想应该是有贴这个海报的。王祖贤吗？没有，是在零啦，贴星空，我都贴星空让小孩看看，比较好睡觉，老婆不会生气。对对对，贴星空比较好睡觉。可是说实在的，因为 F 三一根本没有这样子的 LB 套件，不是吗？对对，你们上哪来这些套件啊？这是用 M4 下去修改的这样子，用 M4 我的证书摆在家里没有带过来这样。不对不对，还有几号证书？几号？几号 ？M4 没有后车门。对对对，所以施工难度最后面。哦。对，要切特别比较麻烦一点。哦，故意这样子做切。对，因为 M4 后面没有车门。对 ，M4 是没有车门，所以衔接上会比较施工上比较困难一点。嗯，对对对对。哇，你这个师傅真的高纲，蛮厉害，蛮高纲，蛮厉害。看样子也花了不少。没有没有没有。时间啊，时间跟头脑，时间心伤害脑细胞。是啊，今天就叫老婆不要看电视就好啊，这样花多少钱，我真的很想知道。好了，重点是卡钳也是好料，对不对？卡钳是我们。我是喜欢用阿鲁控啦，
嗯，对，阿鲁克前后的英国的卡钳，卡跟卡九八，对，卡九看看，哇塞，英国的卡钳，你们真的是过度重嫌呐、啊！像我跟林大伟，我们是爱家的好爸爸、好妈妈，对，我们就不会像这样，不不不，我们不会帮小孩特别设计给他上下车方便。坦白讲，因为是 F313 Touring 的这个旅行车，他们常常都一年都会有一句啦、嗯，那今年几乎可以说是最后一句了，因为 G21 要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哦 ，G21 的确，因为在去年的时候，他们就原厂就已经发表了最新一代 G21 的这个三 Touring 的三系列 Touring 的车型。那国内吗？预计在明年第二季初就可以看到了。届时立场可以又有一个可以发挥的空间了。再套上去是，没有没有，因为那次我们大家车去的时候，其实有看到，有抢先看到，对，抢先漂亮，对，漂亮，就已经有一些车有蠢蠢欲动了。对，的确已经有车有在订了，已经订了。哎，你看到实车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哎，其实我觉得空间大一些些，然后它现在里面的科技啊，哦，那还有外观上面啊，都会比较先进一点，包含里面整个中控萤幕。都有全世界的一个改款、那有全数位的液晶，对，全数位的液晶，然后它点缀了很多的一些钢琴的烤漆的部分，看起来是比较科技感的。就是你现在在三系列色电上面看到的高科技，是10.25寸的数位萤幕，是12.3寸的这中控台萤幕，对，还包括它的这个 iDrive 7.0。全部都在接下来的 G21 Touring 上面可以看到。对，哇塞，为了小孩跟老婆的行车安全，对，这时候是不是合理？这非常合理，可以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而且它的安全，因为现在的 G21 的它的安全5AT， 5AT， 对，它其实标准化，而且还有更新颖的什么倒车辅助啊等等，这种 Personal Co-Pilot 的这种它的安全系统，你会觉得说哇。这个而且很有诚意，值得提，值得对，所以是有看到这样的，的确是有看到的。其实以这个台湾的喜欢旅行车的好朋友们，人家说旅行风就常常会有在聚会。除了你们 F 三一的三 Touring 的这一群车主们，其实也有无差别旅行车的聚会。哎，你们有去参加对不对？有去参加，大概一年都会，大概都会一次嘛。一年一次而已哦。对，但一年都对啊，因为盛大的一个聚会。哎，你要讲圣诞老公公，私底下交流，对不对？对。圣诞第一件事，我们都会去排这贴纸。哦，大排长龙，对，大概一去就要赶快去抢贴纸了。对，他出完就不再出了这样子。而且每一年的颜色都不一样。对对对。而且我发现啊，现在的旅行社是一个趋势，这个旅行风哈已经办了好几届了嘛。那一年的车子会比一年多。那会衍生什么？就是我们现在可能场地上面可能会有限制啊。对。因为旅行车嘛，大家都喜欢哎好爸爸，那他就想要有一些。个人一些不同风格，个人的品味，拖车嘛，对，拖车另外了，拖车另外，就把车子跑一半，然后搭拖车露营车，对对对，可以洗桑拿，是是是，因为车型就是比较长，然后就是有五门的一些跑旅的感觉，对，那所以比较年轻化的一些车主，他们会就这种旅行车，他们比较倾向于这一种形式的。对对，所以现在陆陆续续的很多车款都有提供这样子的一个车型。对，包括那时候大伟哥有说啦，宾士现在陆陆续续在推进的、他现在能够导入的所有旅行车款，不管是 C Class、E Class， 甚至 CLA， 他都想要把 Shooting Brake 新的都要弄进来，因为这车型越来越帅，而且它毕竟。这车子它跟房车是不一样的那种线条，整个那种线条后面掉下来非常漂亮，那做一点改装装饰，马上就变得很趴。对对，低趴嘛，低趴肯定是要的。那所以圣诞老公公，如果我真的要挑个旅行车，那我可以有什么样的选项呢？哎，其实，在台湾的选项还蛮多，太多了。可是我觉得像 G21 跟这个 F331 系列哦，差别最大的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是除了车长。是不一样的时候，它的空间也不一样。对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它保留了一个旅行车，常常跟我们 MPV 最大不一样，就是说，譬如说它的开启是两段式的，上下两节的。其实我觉得这在对旅行车来说的话，这是一个很方便的设计。你要大型的东西的话，你只要开整个尾门；但你要拿小东西的时候，会有小孩要拿出来，小孩怎么会抱这里呀、啊？小孩的东西要拿出来的话，你看。我随便一拿都是小孩的东西啊，对不对？这样方便，就很方便，是非常的方便。不是，你如果下面打开的话，你要弄东西上去，其实也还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的，对啊，对。而且哦，你看啊，都电动尾门了，对啊，都电动，对不对？对，按了就下来了。对。而且这些设计在接下来的G21也全部都保留下来，全部都保留分离式的这尾窗，
还有它电动尾门，甚至脚踢式的，脚踢式的。嗯，对，刚刚讲到长度，对不对？你知道新的 G21 的风阻系数啊，降低了非常多，好可怕。也就是说，它更加的流线，它车长更长之后，它现在这一台的风阻系数大概是0.32。哦，好，那已经很流线了。你知道在那个 G21 上面的话是多少，你知道吗？大概降到0.28。你不要在他们两个面前对不起，我连讲听到，对，你不要让听到，他们两个已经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，对，所以他就会更流线嘛，就更属于年轻人的这种设计方法，对不对？属于帅气的哦，除了年轻帅气这样，那真的准备要换车了。哎，没有，我刚刚没有听到，我刚刚没听到，对，什么0.几那什么都没有，而且那个秘密武器都没有告诉你。可是回家的时候在纸上面一直写 G21 Touring， 对，一直写。哎，光他自己按一个按键，自己跑去倒车停，自己跑去停车那一个，真是厉害，真的才叫做那一个会吸引人的一个倒车，原本的最后五十公尺那一个，真的我去玩到真的。各位跨界小赢家们，大家好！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内容吗？喜欢的话，赶快帮我们留言按赞。你还想看什么样更多的车款？邀请什么样来宾？也要留言告诉我们哦。最重要的是呢，要帮我们按下订阅钮，然后呢，多多帮我们开启小铃铛，分享出去，那也可以随时接收到最新的通知。更多影片都在这里，记得要锁定哦。